电动洗杯机能快速去除茶渍、咖啡渍、口红印等顽固污渍，减少杯子破损，延长杯子寿命。适合各种圆口杯子及不同深度红酒杯、啤酒杯、水杯、咖啡杯。可以定制化毛刷，配合清洗所需，每小时可清洗高达800个杯子，每年节约费用8万元以上。